电动车以及电动三轮车前轮经常会有咕咕的一小声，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下面有请潘老爹给我们仔细的讲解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爹。电动三轮车前轮想要拆卸啊，一定要用千斤顶把它顶起来啊，把它支空啊，看看小。前轮腾空之后，然后拆卸对应的螺丝。它有的钢手呢，咣咣咣的一下，做成日了，大概是。差不多能感觉出来啊。那这里呢，我们也是使用了电动的一个螺丝刀，把对应的螺丝给拧一下。现在把前轮拿下。根据以往的修车经验啊，我们初步判断可能是轴承这一块的问题。我们换2个轴承啊。那么针对这种问题呢，我们只需要把轴承更换一下即可。使用冲子把2颗轴承给拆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轴承啊，哪里有问题啊？不活络了。啊，有点锈死啊，对，感觉锈死，你看它直接在哐咣咣的声音。那潘老爹，这是死局吗？我们以后就只能更换轴承吗？别讲后面的上的机油火候，到时候还是坏。那这个应该属于消耗品吧？对，消耗费，半年就要换了。大家这一块一定要注意啊！如果我们可以自己学会更换轴承的话，也不需要去车行来更换了。好，潘老爹拿了2个轴承出来啊，这2个轴承也是质量比较好的轴承啊，可以骑的时间更加久一点。前轮的轴承安装一向是比较简单的。这个车的有个问题啊，这个减震一边有一边没有，看这怎么上？这辆车子啊，又出现了新的情况，就是减震有一边有一边没有啊。这个安装的话就比较困难了，因为它2边是不一样高的。我们把这边把它上菜再讲。现在咱们潘老爹采用的措施是先安装一边啊，另一边我们再想办法把轴插进去。插进去啊。好，我们镜头来到另一侧，看一下潘老爹会使用什么方法吧。你看这50这么多，怎么弄呢？差的还有点多啊。我们把顶放下来，我现在把这个减震往下面一压。我们使用千斤顶啊来顶一下这个减震啊。是不是啊？你挂树上，哎，树在身上面。好，现在他找了咱们的车主啊，站在车子上面啊，来辅助一下。把这个减震往上面压啊。哎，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正在用千斤顶啊顶着我们的减震。就把螺丝靠过来。也许这样子就成功了。哎，过来了。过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轴正在从另一侧给穿过来。放假。哎呀，你看看，没得家伙是不能用不起来的。那咱们这次前轮轴承的更换相对来说比较简单。我们马上把螺丝安装上去之后，然后试一下还有没有异响啊。我们现在已经组装完成，一点钢声都没有了。好了，就它的问题啊。那咱们轴承的更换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